我们来看看新闻晨报的微博上说了这样一件事儿，说有一名女子在高速上突然停车，拿起手机就报警。出什么事儿了呢？人家说了，我前挡玻璃上有鸟粪，你们快来把我弄掉。好嘛，报警就是为了让民警来给他除鸟粪啊。这民警忍不住要说他了，你喷点玻璃水，雨刮器一刮不就好了吗？高速上乱停车得多危险啊！这女子不答应，而且振振有词，鸟粪有禽流感啊，雨刮器刮不干净的。哎，谨慎点的确是好事，但你也不要矫枉过正。再说，您多少也尊重一点警察叔叔的时间和劳动，好不好？